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我们汉川的藕圆子，了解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现在越来越多人都想吃圆子，但是还有很多人都不会做这个圆子，比如说鱼圆子、肉圆子、米圆等等。很多人都会发私信说，为什么我在屋里做的肉圆子容易散，并且有时候炸的圆子在锅里面看着非常的好，非常的好，一打出来就容易瘪。这都是你没有掌握里面的小技巧啊！今天我给大家分享的是藕圆子，顺便告诉大家做肉圆子里面小技巧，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啊！首先我们准备了新鲜的千家肉，然后再把千家肉，我们尽量的把它剁粗一点啊，切丝才好的，切成那种颗粒感。然后再准备这些脆藕，想做藕圆子的藕，一定要选择脆藕啊，口感就会好一点。再把扒皮的藕，我们先切片，我们再切丝，最后切末啊，把它切碎一点。如果条件允许下，可以用叉板慢慢的叉啊，也可以把藕推细。像我这样用刀切就麻烦一点。再把下的藕，我们放一点盐，将藕里面的水分我们把它杀出来。这藕切成这种颗粒形状是最好的啊，不要太细，太细就没得口感了。是啊，像颗粒形状，杀个5分钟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准备一条鱼啊，我们开始下点鱼红。很多人都想的非常的简单，做圆子嘛，不是只要肉和藕就行了吗？为什么还加鱼里面？我告诉你啊，要想这个圆子打得泡，一定要加点鱼红里面啊。是啊，如果说寻这个肉做的圆子，它是起到不泡的啊，并且口感也会差一点，搞得不好还会起到带渣，所以说我们要下点鱼红里面。因为我今天这个机器蛮小啊，我就把它切薄一点搅。像我们做鱼生圆子，像这个翻面的这个鱼红都是下掉的啊，是吧？今天我们做肉圆子里面就不用下啊。像鱼生圆子把这一下熏这个鱼肉，做的圆子就非常白，晓得吧？然后我们是打在肉圆子里面就不需要下，然后把这个鱼肉放在机器里面，适量加点水啊，把它盖好。这个时候我们开始搅啊，把它搅碎一点。现在我们已经烂了5分钟啊，你看有非常多的水已经烂出来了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再用个纱布啊，我们将水慢慢的全部把它挤掉，这是我们专用纱布啊。这个挤出来的水全部都是可以用的啊！等一会我告诉大家做藕圆子小技巧，千万不能倒掉啊！下面我把刚才藕挤开的汁倒到锅里面，用小火慢慢的熬啊，把它熬浓稠，大概15分钟。下面我们开始和馅子啊，做剁好的肉末，这是藕末，我们倒进来，开始调味，适量的放点生姜。然后适量的加点盐，再加点味精，加一点鸡精，再来点胡椒粉，再加2个整筋的母鸡蛋。这个时候再用勤劳的双手，我们把这个肉馅子我们打上筋啊。和圆子它是个漫长的过程，千万不能慌，一定要把圆子打上筋，切到才有筋道。如果说圆子打不上筋，切了就带渣啊，不好切。在这里还告诉大家一个和肉圆子小技巧，就是我们夏天和这个肉圆子的时候，加水的时候一定要加冰水，加冰水上筋就快一点。然后我们在和肉圆子的时候，一定要摔打，将肉圆子摔打上筋。同样都是肉圆子，比如说整筋面它也是肉圆子。我们炸的这个黄焖肉圆子也是肉圆子，藕圆子也是肉圆子，但是它们有区别的啊。比如说我们炸的圆子，第一一定要肉不能嚼得太细，要有颗粒感；第二要和刚一点，圆子不能打轻啊，炸圆子。现在我们已经和了5分钟，这个肉馅子也开始上筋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就把刚才熬的藕粉倒进来，按道理说这应该是乳白色，被我今天用铁锅把它熬成黑色啊。你们在家里一定要用不锈钢的锅，因为我没有，就用铁锅将就了一下啊，然后把它和匀。现在肉馅子基本上都被我和好了啊，这个时候
很多人都是直接炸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加预烘，里面加了预烘，这个圆子做出来才跑，才会更加的好吃啊。和这个预烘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放点盐，这顺一个方向慢慢打就行了，打上筋就可以了。慢慢就会发现这个预烘变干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少量加点水里面，然后继续把它和匀啊。等这个预烘和好过后，这个时候我们加进来，然后我们再和匀就可以了啊。很多人都很好奇，他说做这个藕圆子到底需不需要加生粉还有烩面？其实真正的藕圆子是不需要加生粉和烩面的啊。刚才那个藕粉就非常的到位，非常的去味啊。还有很多人都说这个馅子和到那种程度就要和好了的，你看像我这样抓一把起来不掉，就代表这个馅子和好了啊，上筋了。下面我们开始炸藕圆子，这个时候起锅烧油啊，油稍微放多一点。等这个油温烧至15成圆，我们把这个馅子切成圆子形状，沿着锅边我们下进来，防止塌了啊。等这个圆子下到锅中以后，这个时候再用锅铲轻轻的我们推动一下啊，然后要小火慢炸，一定要把它炸香炸熟啊。现在我们已经炸了3分多钟，你们看这个圆子是不是又大又泡，撩得像气？所以说啊，这个做圆子它也是有点小技巧的啊，非常的泡。这个时候还要继续小火慢炸，炸到分爆中，一定要把它炸熟、炸香、炸透啊。这个圆子泡不泡，你还可以观察这个油，圆子全部浮起来了，撩着泡啊。这个时候达到这样的效果，我们就捞取，也可以直接吃，也可以回喷。今天我们就直接吃啊。这个圆子炸的好不好？这个时候我们看一下啊，第一没有消，第二我们看一下这个纹路，这个肉非常的筋道啊，一掰开，并不是里面像有水有油，那是起到非常炸的啊。所以说和这个馅子是非常重要的啊。一道简单的纯手工的藕圆子我们做好了，像这样做的藕圆子非常的好吃，一口圆子一口酒，有好的酒喝好的酒啊。需要回来的喜欢的帮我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转发啊，单子不易。现在又到了凌晨的快2点钟了啊，看感觉的你们可以把它收藏起来啊，谢谢大家。